弟姊妹大家平安。愿上帝稳定甲咱做伙伫地。即时咱来吟唱伫早起时，咱要做伙吟唱的2条诗歌。即时咱请咱献开圣诗第252首，圣诗第252首。无献开嘛不要紧，因为咱有服侍同工为咱拍谱啊，咱来感谢吼，逐礼拜会当透过诗歌，透过拍谱的过程，互咱可能看较清楚。咱即时来听琴弹一遍啦吼，听琴弹一遍。来，咱来吟第一节，咱来吟第一节吼，来预备，来。一段主宰你做的你，为我感谢你，你先将名也被称赞，你名。咱来这个曲吼，爱搁较细细看。虽然是旧的曲，总是陆先春牧师过去台江中学真出名的陆先春牧师所写的词，所以咱也透过这个吟唱来学乐这位创造天地万象有以及咱这个两者跋倒的人。的上帝，咱再来吟第一节就好吼，第一节就好，来，预备，来。一段就在你做的你，要我感谢你，你先将名也要称赞，你名应当即是咱做伙，咱来做伙来献开圣诗第253首，就是边仔的即首吼。圣诗第253首，咱嘛来听琴弹一遍，来。这条歌真优美，总是咱应该第一遍唱，所以咱来读这个歌词啦，吼，咱来读这个歌词来预备来。上帝的教会，毋是咱人用黄金雕刻的圣殿，选民毋是受景来做样，是对世界来结连。这个歌词真有意思，咧对咱讲，教会毋是偌水，就是用黄金矿的，嘛起的，嘛毋是。教会毋是安尼，咱人咧，咱人毋是景来吼，迄个做模特儿啦，就是摆伫遐互人看的啦，毋是放伫迄个橱窗。百货公司的橱窗，互人欣赏的。选民，咱受敬来，是要做伙相听，是要对世界的听来互相连结的。吼所以这条歌真有意思哦。所以咱爱俄罗斯的旋律，但是真优美。咱来吟吼较细细看，第一节就好吼。来预备，预备，来。上帝的教会毋是咱人用金雕刻的圣殿，选民毋是受敬来做。
做伙来读第二节的歌词吼，做伙来读来。正今日自执，对遥远来，对东对西，对南方地，对北方远，全世所看的所在，拢是朋友，毋是人客。哎，其实咱来到遮，咱莫做人客，迄款的心态，咱拢是互相的兄弟姊妹，拢是上帝所看重的朋友。咱做伙来吟第二节的歌词吼，做伙来预备，来请来。情行日出一对遥远来，对东对西对南方地，把远世所看的所在，拢是朋友，毋是人客。所以咱来到教会，唔通做人客哦。咱拢是上帝所看重的人，请将这当做上帝家，也是咱做伙组织的家。请咱备办咱的心。这咱安静咱的心，咱来开始今仔日的礼拜，请祷告。我有看见新的天、新的地，因为前的天、前的地已经过去，海嘛无去。咱三个来吟诗252首，至大主宰你做的物。会唱请起立吟全首。Amen.
是你所加冕，主你那个领袖的事，因就把酒满意，主我上帝行最伟大，拢有公义主爱，人若诚实对主求问，伊要甲伊牵挂，听伊求，互伊得着拯救。反对做路手，论战你命我说。咱游完起来，咱用使徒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独生囝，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世女玛利亚出世，伫本州彼拉多任内受苦，顶十字架死埋葬落阴府，第三日对死人中搁活上天，坐伫天庭的爸上帝叫人，伫落来搁来审判活人死人。我信圣神，我用个共同的教会，圣道的相通。吹下面，祝福各我永远的活命，阿免。请坐。今日的启应文第59篇，详细也是罗马书第10章，我来启会将来引。你若用嘴宣认耶稣是主，因为人信神就得到称义。圣经有安尼记载：犹太人甲外邦人拢无差别。伊会丰丰富富赐福予所有求叫伊的人。毋过因拢无信伊，哪会求叫伊？拢无人传，哪会听到？照圣经所记载，传播福音的人，因的脚只哪尼啊水？以赛亚讲：主啊，什么人信阮所传的信息？毋过我要问，因兼真正拢毋捌听到？圣经安尼记载，因的声音传遍全地。咱三到后头祈祷。创造宇宙万物，并且掌管人类历史的全能的爸上帝，我满心感谢俄罗你，因为你赐下耶稣基督成做阮的救主，借着耶稣基督的救赎，定死伫十字架顶流出宝血，搁活搁担当阮的罪过，互阮有永生的望，搁赐予阮活命甲圣神。互阮会当坦然无惊吓来到你的施恩宝座前。主，阮感谢你，你是阮的拯救，阮的牧者，阮的快乐，阁是阮极时的帮助。感谢你怜悯阮、帮助阮、赐快乐互阮，互阮伫逆境的中间，你阁赐阮教野的稳定，阁用你大快乐的双手将阮扶持，互阮会当靠你徛在。
今仔日叫做一笔全伟哲新学生的信息的讨棒，用油抹伊的喙，赐予伊属灵的智慧，佮有圣神同在，互阮会当来学习谦卑、顺服、忍耐的功课，互阮公硬心被拍破，甚至互你来过旧换新。伫即个时阵，阮恳求天父上帝临到阮的中间，引带阮，你的圣神伫即个所在帮助阮，互阮的心灵得到平安。创造宇宙万物的上帝，愿你的国降临伫台湾，愿你将王权坐大位，拯救台湾每一个失丧的灵魂，互万百姓因为你的拯救得到真正的平安甲福祉。无搁沉沦伫拜偶像，求你赐福互国家的首领、政府官员，互因会当行公义、好怜悯，同心甲你同行，使阮一个良善的社会甲环境、安定的政治甲经济，若是合照入你旨意的，求主你来成全；若是出伫迄个歹的，求主你来阻挡、看顾。愿咱的感谢祈祷，奉靠耶稣基督的名。咱来看上帝的话，伫马可福音第6章第1节到第7节。耶稣离开遐，转去家己的故乡，门徒对伊去安息日，伊伫会堂教示人。真侪人听着伊的教示，拢真着惊讲：这个人的本事对叨位来？伊得到的到底是甚物款的智慧？伊的手哪会当行即款神迹？伊敢毋是目睭？敢毋是玛利亚的囝？雅各、约瑟、犹大、甲西门的兄弟？伊的小妹敢毋是甲咱住伫遮？伊煞对耶稣起反感。耶稣甲因讲：先知伫家己的故乡、家己的亲人、家己的家族以外，一定会受尊重。伊伫遐袂当行什物神迹，只有甲几个人、病人换手，甲因医好。耶稣对因的毋信感觉真奇怪，伊调集12使徒来。找因两个出去，互因有权柄，通制压邪神。愿主祝福听耶话、搁去行的人，赞美，请圣歌队当以马内利来临。
今仔日全伟哲新亚生一笔，要伫咱遮正道传讲的信息是木匠盖的教会。弟兄姐妹平安。今天是由牧师帮我做台语的翻译。所以，今天是我来台语翻译。因为我先说抱歉，因为我没有办法用台语很流利的台语的讲道。真歹势，我都用真好势的台语甲大家请安。我先做自我介绍，我是全伟哲。我先自我介绍，我是全伟哲。然后是台神道硕山的学生。是台湾新南医道学硕士班3年级的学生。我是布农族。我是吴润。是南投信义乡的布农族。南投信义乡出身。然后我的原住民名字叫伊比。原住民的名伊比。所以大家可以叫我的名字，我会觉得感到很亲切。大家做伙来叫一笔来，做伙来。一笔，谢谢。然后我们也仅代表台神向桃园教会请安。代表台湾新南医汤教会请安。也谢谢桃园教会的接纳，让我可以在这个地方跟大家请安跟报告。多谢汤教会的接纳，我会当伫遮来请安甲报告。也谢谢桃园教会这一直以来的支持跟奉献，也帮助台神有很多的事工能够继续推展。感谢桃园教会过去以来的支持甲奉献，推动好好做的事工。所以你们所给出去的每个奉献、每一个代祷，其实就像是每一个木料一样，让台神能够在上帝的国当中建造他的美好的工作。咱所奉献，或是祈祷的、互相的关心，拢亲像咧去台湾新南医这间学校。所以，我觉得我每次来到教会，我映入眼帘最有印象深刻的，你知道是什么吗？咱知影来到教会，我对教会上有印象的，就是我现在所站在的这个讲台，就是这个讲台，以及你们所坐的椅子，以及咱所坐的椅啊。你们知道这个是用什么木料所做出来的吗？咱知影用什么茶所做的？不知道。那你知道这个是哪一个厂商所做的吗？什么人所做的？那你知道他是用什么样的功法才可以让我90公斤的人可以站在上面吗？伊唔知是用什么款的方法，让我这个90公斤的人会当徛伫顶头。而且他上了什么漆？他做了什么样的功法？我们都知道吗？伊上什么擦做什么款的方式，才会当起做安尼？咱知。其实我们可能都不知道。所以咱有可能都唔知。但是身为专业的木匠，他都知道。总是迄个木匠一定知。在古代的木匠当中，他就是在古代的木匠在古代的时候是占了非常重要的角色。伫古早木匠是真要紧的角色。所制造的范围从出生的摇篮到我们睡的床到餐具，所有的家具的摆设都是要透过木匠所做出来的。对迄个出世咧倒的，到日常的用品，拢是木匠所做的。甚至到了生命的尽头，人所躺的棺材也是木匠做的。甚至到人死亡的时，迄个棺材嘛是木匠所做的。它充满了在我们的生活当中。伊就充满伫咱生活内底。但我们可能都不知道这是谁做的。总是咱拢可能唔知影这是什么人做的。而且它也不像是艺术品一样被保护得好好的。伊嘛无亲像艺术品共款用挂伫顶头，保护啊好好。反而要耐操，经得起我们的使用。颠倒是需要咱逐工逐日的使用。所以耶稣在30岁以前就是这样子被他的村民所认识。所以主耶稣第30岁以前，就是互伊厝边的人安尼熟悉。他是一位木匠，伊是一位木匠，是隔壁小巷的约瑟的大儿子，是隔壁
迄个巷仔口，迄个约瑟的大汉囝，很多的叔叔阿伯阿姨都看着他长大，真侪人拢看伊大汉。还有人的家中还有耶稣亲手做的家具，真侪人有可能厝内底阁有耶稣亲手所做的家具。你可以想象，有可能有人有耶稣牌的椅子，咱通想象有人有迄个耶稣牌的椅仔无？所以直到有一天，耶稣外出远行的耶稣，他突然回来了。直到有一天，迄个外出的耶稣突然间回来，而且不再是木匠的姿态，总是这个时阵，伊无过是一个木匠，他是一个拉比，伊是粒比，他身边全部都是跟随他的人，伊身躯边拢是跟对伊的人。那些跟随他的人得到了医治，甚至是愿意一生跟随他的门徒。这对伊的人，捌得到伊的医治，愿意规世人拢跟对伊。甚至耶稣的教训是何等的有权柄、有说服力，甚至耶稣所讲的教示是遐尼有权威，连会堂的法利赛人都没有办法跟他比。连会堂内底的法利赛人嘛无法度比。如果你是耶稣的家身边的那些亲戚朋友，假使你是主耶稣的厝边亲戚好友，你接受这样的耶稣吗？你当有法度来接受这款的耶稣？结果圣经里面的那群人，他们没有办法接受耶稣。所以咱看到圣经安尼描述，迄群人无法度接受。他可能心想，这30年来我认识的耶稣，因心内底咧想啊，我30年拢捌啊有春的耶稣，怎么一个木匠可以教训我们？啊是安怎这个木匠会当教示阮？一个出身卑微、默默无名的人，我们都熟悉他。一个安尼看起来只会当掂掂伫遐做头路的木匠，阮拢熟悉的木匠，结果他们没有办法接受这么重大的改变，因无法度接受这款遮尔大的改变。他们认为不可能，他们不接受耶稣。因无接受主耶稣所带来的教示。亲爱的弟兄姐妹，亲爱兄弟，有时候太熟悉的事情，有时伤熟悉的物件，突然的改变会带给我们很大的惊吓，甚至是反弹。突然间改变会互咱真惊吓，甚至有真大的反弹。大家手机有 iPhone 的可以举手吗？大家有 iPhone 的，请举手好无？好，请放下。iPhone 在当时候出来的时候，许多的人没有办法接受 iPhone。当 iPhone 出来的时阵，真侪人无法度接受。他们认为手机就是要有按钮，因认为手机都要有安尼刺的迄个按钮，甚至要有笔才可以使用。甚至要有笔才会当使用。可是你看看，大家都接受了。总是到尾大家嘛接受。在当时候宣教士来到原住民的部落的时候，当宣教师来到原住民的部落的时，也遇到太过熟悉而突然的改变带来的惊吓。嘛拄着这款上过头熟悉，突然间改变的惊吓。因为当时的宣教士带着药品来医治那时候的疾病。因为当时宣教师带来药啊，来医治当时治疗当时的病。这对那时候的原住民是没有办法接受的，对当时的原住民无法度接受，因为他们熟悉的方式是用巫术跟传统的方式。因熟悉的方式是用传统的疗法来医治。我再举一个例子，我搁举一个例，还记得3年前疫情爆发的时候3年前疫情爆发的时，我们没有办法在这个地方一起礼拜，咱无法度做伙礼拜，我们要改成线上直播。咱来改做线顶的直播。我们那时候适应吗？咱有法度适应吗？我们那时候是不是觉得很不舒服？咱是不是会感觉袂爽快？有时候太熟悉的环境，有时过头熟悉的环境，可以让我们稳定、持续，并且有一个安定的生活。会当互咱感觉稳定、安定的生活。这是熟悉带给我们的好处。这是熟悉，互咱
带来好处，我们不需要担心许多的问题，咱免烦恼，许多事情都照着经验走就好。咱就照迄个过去以来的经验，我们都希望一切都可以稳定，咱毋望一切拢会当稳定。就像股票、房价、薪水、物价越稳定越好。所以股票、厝价所有一切那稳定那好，但是这些真的都是稳定的吗？总是这个拢是稳定的吗？其实我们眼前有很多的事物是我们不能够掌控的，其实咱有侪的代志是无法度控制，我们没有办法掌控我们身边任何的改变。咱无法度控制咱身躯边的改变。还记得我们之前的蛋价，那假使咱会记起进前两卖了足贵的，甚至到国际现在的所有的巴勒斯坦跟以色列的这些的战争，甚至咱看到现在以色列甲巴勒斯坦的战争，我记得那时候以色列的国防部长都说，进前以色列的国防部长巴兰咧讲，他说我完全不知道发生什么事情，我完全唔知发生什么代志。所以我们会在不熟悉的环境当中充满了恐惧跟害怕。所以咱有可能会伫迄个无熟悉的环境内底，拄到真多的惊吓。就像经文当中的村民一样，就亲像经文内底这个村民共款，他们无法理解这位熟悉的木匠耶稣，居然成为了教导人的拉比。因无法度了解因所熟悉的目睭，既然变做劣比。他们可能心想，一个木匠怎么能够教训人？因可能咧想讲目睭就目睭，是安那有法度教死人？我要怎么相信木匠口中说出来的话？我要哪相信一个目睭嘴所讲的话？木匠的讲道可以信吗？伊所讲的讲道，我通信伊吗？他们不敢想象改变之后会发生了什么事情。因无法度想象改变了会发生的代志。他们心中其实排斥耶稣，是因为他们里面的恐惧。因排斥耶稣，是因为因心内有惊吓。因为熟悉的环境就像是同温层一样，让他们有安全感，不被打扰。因为真熟悉的环境，互咱感觉安定，总是嘛，互咱感觉咱是真稳定的。但耶稣打破了他们的观念，总是耶稣拍破这个观念。但是这群人都没有办法理解耶稣的改变，所以这群人无法度了解、明白耶稣的改变。他们也不想要改变自己对耶稣的眼光，因嘛无想要改变家己对主耶稣的眼光，因为他们认为耶稣你就是个木匠，因认为耶稣你就是目睭，不是我们认为的那位弥赛亚，不是阮认为的弥赛亚。所以耶稣惊讶他们的不信，所以耶稣看到因的不信，因为他们不信耶稣就是上帝的儿子，因为因不信耶稣就是上帝的囝。他们那群村民受限于看到事物的眼光，因受限制因看到的眼光，认为这个世界不起眼、没有身份、没有势力的人都没有任何的用处。因认为检查这个世间看袂起目睭的遐个拢无啥物路用。认为耶稣不过就是默默无名的木匠，认为耶稣就是迄个无名的目睭。他怎么可能有这么大的改变？怎么可以医治人？怎么可能带门徒？伊他有可能有这么大的改变，他有可能有气力去医治人，他有可能会带门徒。因为他们太熟悉耶稣了，因为因过头熟悉耶稣，这些人就轻看耶稣，所以因就看轻耶稣，也轻看他所拣选的门徒，也看轻伊所竞选的门徒。看到他身边的人跟随他的人都是渔夫、税吏，甚至是分类党一人。看到伊身躯边的人，毋是讨鱼的、掠鱼的，就是抽象的，无就是迄个革命党的。他们都是被社会所抛弃的边缘人。因拢是互社会弃杀的边缘者。怎么可能带来圣经的亮光，为上帝宣道？他有可能带来上帝的道，为上帝开路。但是在经文的结尾，我们可以看到那群被轻看的门徒，拢是伫圣经经节的上尾，迄群互人看轻的门徒，
反而成为传扬福音的器皿。颠倒成做传扬福音的器皿。在我们的结尾看到，他们有权柄、行异能、赶鬼、服侍众人。因到尾是有能力去赶鬼、行奇事。耶稣不看他们的背景，耶稣无看因的背景，而是看到他们的信心。是看到因的信心。在我们今天所读的经文当中，在咱今仔所读的经文内底，马可福音里面的耶稣，马可福音内底耶稣常常带着门徒去坐船，跨到另外一区，跨到另外一区。常常带伊的门徒坐船，就去到另外一区。圣经的学者将它解读为，这是一个跨越的信心。圣经的学者安尼解读讲，这叫做下过的信心，跨越他们的心中的边界，下过因心内底的边界，跨过他们的恐惧，下过因的惊吓。还记得耶稣带着门徒去经历那个在船上的风浪。咱若会记是知影，主耶稣带伊的门徒去经历海顶所拄到的风影，甚至带他们去到加利利海的那一边是外邦人的地区。甚至带因去到外邦人的所在。这些人愿意跟随耶稣，跨越自己的舒适圈。这群人愿意跟对耶稣，下过家己看最安全的所在。他们跟耶稣走向许多的未知，胜过他们的恐惧。因甲对主耶稣去到未知的所在，赢过心内底的惊吓。看见死人复活，看见病得医治，看见死人搁活，看见病得到医治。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所以兄弟姊妹，你相信我们的信仰可以带来改变吗？咱相信咱的信会当带来改变，还是其实我们从小到大信了这么久，我们已经开始慢慢不再相信了？还是咱对一开始信到现在，咱的信慢慢减少咧？我们可能很熟悉这个教会的所有的运作，咱可能真熟悉教会所有的运作，我们知道接下来的程序是什么。咱大概知影接来要进行什么款的程序。可是你相信这个教会能够带来我们生命的改变吗？总是咱敢相信，咱的教会会当带予咱生命的改变。我们看到这群村民，他们活在了那个熟悉的环境，咱看见这群村民活伫熟悉的环境内底，可是他们反而失去了相信的那个能力。总是因颠倒失去迄个相信的气力。可是真的是这样子吗？总是咱真正是安尼。我们所信的上帝，咱所信的上帝，就是在许多的不可能当中创造新的可能。是伫无可能的中间去创造新的可能。从大自然当中，我们就可以看到，上对大自然的中间，咱就会当见证到，神创造天地，上帝创造天甲地，他在黑暗当中创造了世界，伊伫黑暗中创造世界，他就是那个最伟大的工匠。伊就是上伟大的目睭。在我们当中，如果有人去登山践行的，咱若捌去山林行行的，你会发现上帝的创造是何等的伟大。咱就会发现上帝所创造的天地是这么伟大。自然界生物学家每年都在发现新的物种，随上大自然学家每一当拢咧发现新的物种。科学家都还没有办法参透这个世界的规律。这科学家嘛无法度真正了解这个世界的规律。天文学家每一年每一个月都发现无数的星系。天文学家逐年逐个月拢咧发现无同款的星系。我们的上帝是那位伟大的工匠，咱的上帝是伟大的工匠，因为他是使无变有的上帝。因为伊是互无变有的上帝。而上帝也在人类当中创造新的可能。上帝也伫咱的中间创造新的可能。回到圣经里面，转来到圣经内底，上帝已经让那个已经没有办法生育的撒拉生出了盼望。伊互迄个未生的撒拉有盼望。上帝让大卫用几颗小小的石头战胜歌利亚。
互大笔用几粒石头仔，就抬赢迄个大个用的大汉人哥利亚。上帝用12个门徒，上帝用12个门徒，将他的福音扩展到全世界。将伊的福音来到全世界。我们可以看到，上帝是那位伟大的工匠，是上帝就是迄位伟大的工匠，而你我也是上帝的工作。咱嘛是上帝的工课。在以弗所书2章第10节，以弗所书第2章第10节，第10节，他有这边说，我们原是他的工作。即安尼讲，咱原本是伊的工作，在基督耶稣里造成的，伫基督耶稣内底做成的，为要叫我们行善，为着要爱咱行好，就是神所预备叫我们所行的。就是上帝备班爱咱所行的。那我再念一次，我们原是他的工作，咱是伊的工作，在基督耶稣里造成的，伫基督耶稣内底做成的，为要叫我们行善，为着要爱咱行好，就是神所预备叫我们行的。就是上帝所备班叫咱所做。在希腊原文中，伫希腊文原文内底，我们原是他的工作。咱原本是伊的工作，工作这个原文可以翻成作品，所以工作原文会当翻译做作品，是经过塑造之后所产生出来的作品，经过塑造了后产生出来的作品，而且是在耶稣基督里面造成的。而且是伫耶稣基督内底做成的。所以，我们就是那一个伟大工匠的作品。所以，咱就是迄位伟大工匠的作品。它的材料是你我的一切，伊的材料就是咱所有的一切。而那个磨练塑造我们的那只手，就是耶稣基督。迄双手就是耶稣基督。所以，你是否愿意相信上帝仍在我们当中做工？咱兼愿意相信上帝依然即时伫咱中间做工。相信耶稣是你我生命木匠，我相生命信的木匠，相信耶稣是咱生命的目睭，并且带来改变。并且带来改变。即便是不起眼的材料，就是看袂起的材料，上帝都能够做工。上帝依然会做工。而我们要成为活在熟悉的村民呢，还是成为相信上帝可能的那个门徒？换一句话来讲，咱爱活伫迄个真熟悉、毋敢踏出承认的村民，也是要活伫主耶稣呼召咱的迄条路里。在大家的眼前，伫大家的眼中，我也正在经历这样子上帝的恩典。我嘛咧见证上帝这款的恩典。我出生在父亲酗酒的家庭，我出世伫一个老爸爱啉酒的家庭，母亲长期受到家暴，老母长期拄着暴力对待。小时候都是我要去，我是大哥，所以要去把烂醉如泥的爸爸从别人家中带回家。我是阮家上大汉的，所以我时常拢爱有一个命令，就是我爱去对别人啉甲醉的老爸对别人的厝带转来。我对我的父亲失望到我国小5年级的时候，失望的对他喊：我对我的爸爸失望到小学5年的时阵，对伊话讲：你去外面喝酒喝死，我也不会帮你收尸。你伫外口啉酒啉甲死，我嘛袂帮你收尸。但这时候，我的母亲非常痛心的斥责我。总是我的妈妈教示我，她说：“你不可以这样子对你爸爸说话。你唔通安尼对你的老爸讲话。你难道不相信上帝能改变吗？”你敢我都相信上帝会改变吗？我的母亲从来没有放弃对父亲的希望。我的妈妈从来唔捌放弃对上帝、对老爸的希望。每一天都在半夜听到我母亲为家人哭泣祷告的声音。逐天到暗时的时阵，就听见我的妈妈为着厝内底的人祈祷流目屎的声音。这样祷告了20年。安尼该祈祷20天。上帝没有忽视这个妇人的祷告。上帝并无轻忽这位妇人的祈祷。
在桃枝台风的那一天，伫桃枝台风来的迄天，我爸爸因为一直长期咳嗽，但是延误送医变成肺结核。因为一直长期咳嗽，所以延迟就医就变做肺结核。我记得我爸爸那时候，因为我跟我爸爸是被直升机接下山，接到普基接受治疗。我跟我的爸爸是互直升机来接送落来山骹，然后照了 X 光，发现半边肺全部都是已经都是白色的。照 X 光的时阵，半边的血已经变白色。医生觉得已经没有希望了，医生感觉无希望啊。所以那时候我签下了我人生第一个那个放弃急救的切结书。所以迄时我就签了人生第一张放弃急救的约定。那时候我父亲在痛苦的挣扎当中，他不断的向上帝祷告。迄时我的老爸虽然痛苦，总是伊犹原向上帝祈祷。他第一次向上帝悔改，伊第一遍向上帝悔改。而且他说他也在那时候也看到上帝，他跟上帝说，如果他好了，他愿意接下来这一生要来服侍上帝。所以迄时伊安尼向上帝祈祷讲，假使我若有法度得到好，我刷落来要服侍你。感谢主，奇迹的我的父亲离开了加护病房。所以迄时，互我的老爸离开加护病房，然后再回去检查的时候，搁等于检查的时，整个半边肺的白色的部分完全消失，半边的血的迄个病症的完全消失。这是上帝在我们家当中做的美好的工作。这是上帝伫阮的厝内底做诚美好的工作。我父亲成为一个热心在教会服侍的弟兄。刷落来，我的老爸就伫教会内底诚做一个心服侍的兄弟姊妹。我的弟弟也接受上帝的呼召，也成为传道人。我的小弟嘛得到上帝的呼召，诚做传教者。连我的弟媳也是传道人。我的弟媳，台语，地夫啊，对，地夫啊，对，地夫啊。嘛是传教者，而我愿意走在这条呼召的道路，我嘛愿意行伫这条呼召的路，也接受神学院的装备，愿意成为传道人，也接受神学院的装备来刷来成做传教者。你可以想象，这是一个妇人祷告20年的坚持与祷告。咱通相信吗？这是一个妇人人。坚持20天的祈祷所做成的吗？因为他相信上帝会改变，因为伊相信上帝会改变，他相信上帝可以让不可能成为可能。上帝会让无可能变做可能。有时候我们会把信仰想得很复杂，有当时啊，咱会将信仰想得真复杂。但是其实我们真的只要相信，我们就可以往前走。总是咱只要相信，就会当往头前来行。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所以兄弟姊妹，我们可能太熟悉，而相信生活可能不会带来改变。咱可能因为伤熟悉，所以抓做生活就是安尼，袂改变啦。但其实这是一个信心的功课。总是这是一个信心的功课。我们愿不愿意相信上帝仍在我们这个生命当中动工？咱若相信，咱当愿意相信上帝犹原伫咱这个生命内底咧工课。台湾神学院也仍旧相信上帝在我们当中动工。台湾神学院犹原相信上帝继续使用阮的学校，也在这样的信靠当中被建造起来。也伫这款的信仰内底受起造。我在我们老师当中有听到这个故事。伫我的老师中间有听到这个故事。他说，早期在台北大会的时候，为了台神要从双连迁到好的地点。对，早前伫北部大会的时阵，咧讨论是毋是台神爱对现在中山北路刷到现在的阳明山的所在。在1955年的时候，1955年，当时候的北大总干事萧安居牧师发现了阳明山的一个荒废的果园。
伊有伫迄个当时萧安基牧师发现伫阳明山顶头有一个互人放弃的鸡子园，但是需要支付6万元的定金。总是爱需要支付6万块的定金。但是因为在筹备过程当中有遇到很多困难，一直没有办法筹到6万元。伫筹备的内底一直无法度摕到这笔钱。就在地主期限的那个最后一天，伫地主期限上尾一天，萧牧师的妹妹来拜访萧师母。萧牧师的妹妹来拜访迄个牧师娘，他们一起来祷告，因做伙祈祷。然后萧师母也告诉她的妹妹这个困难。牧师娘嘛对伊的妹妹讲这个困难。结果当她妹妹就打开手提包的时候，伊的妹妹拍开伊的手包，她清点她手中的款项，伊清点伊手中有的，一算刚好就是6万元。这个算拄好6万。经有这个神机，土地就买成了。因为这个新约，所以土地就买成。于是，在这个荒废的果园，就建造了现在阳明山的台湾神学院。所以伫这个已经拍远的基金园内底，就起做现在台湾新学院，培育出教会的牧者跟各样的神学人才，培养台湾教会伫各所在的新学生、传教者甲人才，预备成为上帝的工匠，备班成做上帝的工厂，在台湾各地建造他的教会，伫台湾各地方起做伊的教会。让台湾百姓经历上帝的可能，互上帝百姓经验到上帝的疼。所以今天当我敲击这个木桌的时候，你知道这间教会是谁盖的吗？当阮今仔日拍这个桌仔的时阵，咱知影这间教会是啥物人起的？是耶稣所造的。是主耶稣所起的。他的职业是什么？伊的职业是啥？是木匠。是木匠。是那位木匠的耶稣，让我们明白上帝的可能。是这位木匠的耶稣，互咱明白上帝的可能。他让一个不起眼、默默无名的人，成为被使用的器皿。伊互一个互人看无的物件，成做上帝所使用的器皿。因为我们都是神所使用的器皿。因为咱拢是上帝所使用的器皿，都是神手中的工作。咱拢是上帝手中的作品。为了要我们行出各样的善事，为着要爱咱行出各款的好。亲爱的弟兄姐妹，亲爱兄弟姊妹，今天我把见证带来，我今仔日我将我的见证讲给恁听，让你们知道将有更美好的见证要发生在我们当中。要有更较水、更较好的见证，就发生伫咱每一个人身躯顶头。我记得每一次当那个教育部来评鉴台神的时候，当每一遍台湾政府的教育部来评鉴台湾新学院的时，他们惊讶说，要经营一个学校，至少要有6000万的经常费。因感觉真惊吓，就是要经营一间起码的学校需要6000万。可是看到有很多的缺乏，可是这个神学院居然能够存活下来。看到真侪欠缺，总是这间学校既然会当留落来。我们的学务长跟校长常常回复说，这就是上帝的工作。校务长甲校长时常就安尼应答讲，这就叫做上帝的工作。每一年我们都缺乏将近快6000万的预算。逐当阮拢差不多欠6000万。可是我们看见每一个弟兄姐妹的奉献，都是一个信心的恩典。总是阮看见每一个兄弟姊妹的奉献，拢是一个信心的恩典。我们不知道能不能够补足这一个缺乏。我唔知影有法度来补足无。但是看到每一个弟兄姐妹的支持跟教会的支持，我们就更有信心，知道说上帝要在我们当中做成他美好的工作。总是看到这些兄弟姊妹所做的、所献的，阮就知影，阮要成做上帝手中的工作。所以你们的每一个奉献、每一个支持，都是让我们见证那信心的美好。所以咱的祈祷、关心甲奉献，拢是支持，上时也起做
台湾新南医一定爱的工作，所以请继续为台神来支持。请继续来支持关心。今年感谢主，在我们有许多的硬体设备，我们的男生宿舍、女生宿舍都陆续的落成，并且入住。今年有侪男生宿舍甲女生宿舍有翻新，然后渐渐拢会当大入去。而接下来我们有许多的软体设备需要更多的代祷跟奉献。刷落来，阮有更较侪软体的设施需要代祷、甲关心、甲奉献。也就是我们的师资以及我们整个教学的品质，包括聘请老师以及教学的品质。而我们更多的相信上帝必为我们预备他的工人。阮一定也相信上帝必为阮来成就陪伴伊做工的人。也继续为我们祷告，因为今年是我们台神的教育部的评鉴。请继续为台湾新南医来祈祷，毋望会当通过教育部的评鉴。我们希望不只是在神的国度当中建造人才，毋望不只是伫上帝国度内底去做人才，甚至这个人才是在国家当中是被承认，并且是被知道的。这个人才也是伫咱的国家内底受承认上时也互人知的，也能够让我们的学业、我们的专业能够更加的精进，互这个专业学业会当更较好。所以恳请大家为我们来支持跟代祷，请持续来关心加支持，也鼓励大家将我们的奉献成为上帝建造的材料。请若有法度，请咱也为着阮来奉献，看见上帝持续的工作，看见上帝持续的工作。我们一起来祷告。请做伙来祈祷。亲爱的主，我们谢谢你，亲爱的主，阮感谢你，我们是你手中的工作，阮是你手中的作品，我们仍旧深深的相信，阮悠然相信，你在这一间教会你伫阮的教会内底会有许多的新的事要发生，有真侪新的代志要发生，让我们紧紧的抓住你，互阮紧紧来抓牢，不因为熟悉的原因而让我们放弃了信心，无因为过头熟悉来放弃信心，让我们持续的定睛在你，互阮夜目看你，相信你是那位最伟大的工匠，相信你就是迄位上伟大的工匠，持续让我们经历到你的改变跟可能。持续互阮经历着你所带来的改变甲可能。这样祷告，安尼祈祷，奉耶稣的名求，阿靠门。主圣名求，阿门。求主将伊的话刻掉伫我心。咱三甲来吟诗253首，上帝的教诲毋是。会众请起立，吟全首。上帝的教诲毋是咱人用软金雕刻的圣殿，算命毋是受经来做样，是对是日家来家咧，正行你做这对要横来，对东对西对南横对，行生世所看的所在，拢是一分万民，伊都是个决定是世界。啊，对，甲天经换是，后悔永远的较无较面，面对璀璨冲突
上何时完成？继续向前奋斗全力。请坐，奉献，请刘泰山来建议技术。不过大声，咱来看今仔日的金句，因为咱是上帝创造的，伊通过基督耶稣创造咱，互咱通做伊早就准备爱咱做的好事。以所书2章第10节，请。因为咱是上帝创造的，伊通过基督耶稣创造咱。互咱通做伊早就准备爱做咱做好事，以所书2章10节。因为咱是上帝创造的，伊通过基督耶稣创造咱，互咱通做伊早就准备爱咱做的好事，以所书2章10节。咱来看周报第2页，后礼拜。服侍人员，请大家来注意。周间的聚会、教育部的课程、甲小组的聚会表，才咱家己来看。奉献的名册，才咱家己来看。若有重大的，来到中级也是办公室来反映。本主日为着台湾新学院奉献的主日，咱非常欢迎。全会座新学生一笔来到咱教会请安分享甲报告，请为伊的事工来代祷奉献，并且来颁发奖学金。来，这是吼，咱来请咱
大概每年的3间新学院的这个主日的时，咱拢会颁发这个奖学金求上帝特别赏赐，互伊比伫刷落来伊的学业，以及刷落来的团队的生涯有上帝特别的祝福。所以这是我请咱教会的代志长老啦吼，是毋是会当有人翕相来斗相共一下？看会使有人翕相袂吼？来。来吼，无啦吼，无人翕相啦吼，不要紧，我来啦吼，来吼咱看头前吼，然后咱来拍扑克啦吼，拍扑克来欢迎啦吼，欢迎。好啦吼，那咱多谢伊比今仔日今仔日早起时的台语以及华语吼。欢喜的刷落伫10点，伊嘛拢会讲到愿上帝祝福，互伊比真正有上帝祝福，该做伊伫地。搁一遍拍扑克来欢迎伊伫咱中间。好，谢谢一比。第11月定期的中集会，咱今仔日中昼12点30分来召开，请中集来出席参加。中集会了后，散开小会，请小会员参加。请各部各团契的首长今仔日来缴回每年度上半年的行授日到办公室。下主日行政部伫中昼12点30分伫6楼办公室来召开，请部员来参加。教会消息，11年学业学年度第2学期的历学金申请的通过名单。请到办公室来签名领取，请咱家己来看。圣诞歌已经开始预定啊！11月30号以前来预定一地18块，了后呢恢复原价一地20块，所以呢，伫这个月订是较俗18块。告解消息，桃园的平安岁末感恩的音乐会，请咱家己来看。11月25号拜六暗，伫拜六暗伫迄个新屋的国王演艺厅，伫国王演艺厅，会当到办公室来客票。新竹中会妇女事工部第83届年会，伫12月7号拜四上午9点，伫新竹教会。合作社消息，今仔日中午12点伫701。教室来召开，请牧师来介绍。来，我来补充介绍，今仔日第一遍来到咱中间的人客，其实毋是人客啊，我讲过，来到遮就莫做人客啊，爱记一咯吼。所以请你边仔的人讲，咱毋是人客啊咧。毋是人客是啥物货？主人。咱毋是人客啊，爱记即样代志。好。来第一遍来到咱中间，郑州红粉姊妹啦吼，请因母仔囝徛起来好无？互咱看者吼，来欢迎第一遍来到咱中间，请坐吼，住在大业路呢吼，文明长老厝附近吼。有机会来厝里拜访，愿上帝听，甲咱做伙伫地。刷来嘛是母仔囝，对，嘛是母仔囝，即过时抛加过素英姊妹吼，请因徛来好无？互咱。所以进前是7堵教会，住伫7堵嘛吼，住伫7堵，即摆住伫即个。庄敬路啦吼，即摆住伫庄敬路遮吼，那欢迎来到咱的教会愿上帝祝福，甲咱做伙伫地。随上我嘛要介绍我一个真好的同工，伊对台南昨昏来找我，钟庆啦吼，陈钟庆，陈钟庆吼，来，愿上帝帮咱夫妻，互第一遍来到咱的教会，就将遮毋通当做人客。爱当作家己是上帝所听的子民，以及彼此的兄弟姊妹。上行第391首《阿乐天地主宰》，会众请起立。
冷冷的空气也当心阿拉兄弟，阿拉三一体，别叫星星。阿门。当我主要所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永远的疼痛，圣神的相通。甲咱大家做伙伫地，对即时直到永世代无尽，阿门。阿门，阿门，阿门。会众请坐，请听圣歌队的祝福。电角灭倒。平安礼，咱三个互相请安，耶稣听你，愿你平安。